这有啥呀，媳妇儿？铁锹嘎了嘛？谁家吃饭使大板锹？人家仪式感嘛。这又是啥呀？这凉拌牛肉，鲍鱼炖土豆。不过了，谁家普通人吃这玩意儿啊，媳妇儿？哎，给你整点好的嘛。哎呦，锅包鱼，芥末虾球。这是上火饭吗？哎呀，你看你说那话啊，杂粮包，这无公害，没有毛病。不是，别动！这两天你一点需求没有，你这是啥意思呀？这是？哪有孩子，这不春天要干活了？烤个蛋，就吃点好的，有力气啊。不是，过分了，这都超出我是饮食的范畴了，这好的都离谱，这能对劲儿啊？这个一点需求没有别的意思啊？啊，这两天有啥意思？我都没有卵用了。没有卵用，那是干什么？你都没有卵用了，你说你放那么多枸杞干啥呀？这是？那搁那放着，炒菜就放里头呗。这干脆桶都不让当了，非得干保鲜柜啊！这好的都让我接，啥能吃吧？老以为要3胎呢，这劲儿往哪使啊？这个芥末虾球的芥末蘸这个吃，犊子还吃上鲍鱼了，敢想吗？啊，杂粮包配这牛肉太香了，鲍鱼。怎么样？啥味儿？就这个鲍鱼啊，鲍鱼一进嘴里面，叭就能吸住你的舌头了，你知道吗？而且非常哏溜。喝，虾外面裹着一层浆糊，外酥里梗，配上这个冰淇淋的辣根儿。这是芥末。壳真鲜呢，谁研究的这玩意儿呢？啊！媳妇儿，你给我做这么好的好吃的，你还别无他求，日后老公必定肝胆两相照。我就是一个普通的老百姓，我能吃上鲍鱼，就这个凉拌牛肉啊，一绝，真的。哎呀妈呀，小人鲜哇，比耶呢，你看，哎别比耶，我。俺想象嘛，锅包肉我还没吃明白呢，我就整上锅包鱼了。小心一点。东北特色美食锅包鱼，好吃的你根本停不下嘴。哦，哎呀呀！牛肉蒸饺，你啥蒸饺我也不要了。哎呀，你抓我手指头了，你敲。算。牛肉的，有点过分了啊。真是这模子师傅该气呀，终究是有回报的。就我感觉，这块鱼我应该买哪块？
好啃住了，我得把它拿出来，我再吃。给你说奶。